来贵州钓鱼啊，不去北盘江真的会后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勋，一别钓鱼了。我正在开启我的全国探钓之行，看我身后就是贵州神秘的北盘江，全长449公里，总落差却高达1985米。这独特的山川险境啊，也孕育了极其丰富的鱼类资源。看看我们这次啊，又能解锁哪些神奇的未知鱼种？好嘞，我们出发。 这又是我在卫星地图上找的一个钓点，快到了。这是不是木瓜？好想摘一个尝一下。刚去里面找了个位置啊，无敌了，就是路不大好走。这里还有个老房子。最近大降温啊，加上北盘江走水，我觉得找个湾子啊靠谱点。哇，这是什么鱼啊，兄弟们？好大呀！ 看来没选错位置啊！就是路真的不好找，都是这种奇形怪状的石头。猜我看到了啥？传说中的雷击木吗？这又是什么树啊？这叶子这么大，叶子这么大，终于到了！啊！哎呀！哎！怎么样，兄弟们？这个位置啊，右边就是一个大回弯，水是从上面往下游。 绝了吧！这里还有个大石头啊，天然的钓台。这位置 O 不 OK？ 哎呀，走的我腿都发软了。这次带了3个杆子，6米3、7米2、8米1。先拿个7米2的探探底。北盘江的水真的太清澈了。哎，可以啊，能到底。水深差不多在6米左右啊。这次准备用2个杆子，6米3的搭配7米2的，先试试看。 来吧，给鱼做饭。这次啊，带了玉米、谷麦、颗粒啊都有。想吃什么自己选。给北盘江的鱼啊喂的第一顿饭。兄弟，就打在6米3的位置啊，因为它刚好是个缓坡，7米2的也能钓得到。搞定，这次自信一点，直接下户。老规矩啊，长竿玉米啊，短竿饵料。走你。 看看这100多种鱼啊，我们这期能解锁几种？来了，第一条居然是罗非，看一下兄弟们，这罗非好性感啊！ 红色的啊，这样的水质啊，这罗非我估计应该也挺好吃的。先入户啊，第一种鱼又来，还是罗非啊，进去反省吧。鱼活，哇！ 这条可以，不好，这边全是石头。开局就炸了，这么夸张的吗？都不知道是什么鱼。再来，再来，完了呀！跑鱼之后就全是罗非了，双尾居然。问赞。 我在，到时候烤2条吃一下。哇，这什么鱼啊？哎呦，力气还挺大，这个。第2种鱼啊，兄弟们，我在这边石头边上打了点窝。哎呦，头比较短啊，这个鱼，这个好像叫白甲，是不是啊？哎呦，这嘴巴这样子的。第2种鱼啊，兄弟们，入户。哎呀，气死我了！这个鱼的体温啊，都比我高啊！这风真的太冷了，这膝盖都已经冻麻了。
趁天还没黑啊，去车上穿个秋裤啊，不然晚上肯定吃不消。哇，这杆子被拉进去了。什么鱼啊？哇，这么大的翘嘴啊！玉米挂底啊，捡了一条翘嘴。进来吧。哎，可以，第3种鱼了。嘿，这玉米吃的。先入户，进去吧。晚上要是钓底没口的话，我们打火浮啊，钓条翘嘴。走你。试一下打浮吧，看看能不能钓到大的翘嘴啊，或者扁鱼之类的。双钩带玉米啊，调了个5目，我们先试试看有没有口。走你！这样也好，省得晚上挂底啊，太恼火了。来了！我靠，这么快，下去就来！双尾，这么暴躁的吗？第一杆双尾，一条来。先入户吧。再来。要是能钓到米鲩啊，也好的。啊，流鼻涕了今天。我操，完了，到底就接。这么好钓的吗？哇，这条还不小。这条有1斤了。这条我估计有50-60公分了。连杆啊，兄弟们！先入户吧。我靠！这就是北盘江的资源啊！哇，条都这么大。来了！天哪！没有一杆空过啊，杆杆有余，就是不知道能不能钓到更大的。啊，这真的太爽了吧！这比黑坑还黑坑。来了，来了吧！今天晚上这个翘嘴啊，真的是把我钓过瘾了。说真的，北盘江的资源是真的太好了。入户。这晚上没这鱼情啊，真的扛不住。今天钓了3种鱼啊，罗非、白甲还有翘嘴。这货啊口实在很差，我再给他补点锅。明天我们早上早点过来，赶个早口。旺仔，走了。这个路要是没旺仔，我可能还走不出去，太绕了。确定吗？这边走。跟着你走吧。哪里有？好好带啊，旺仔！你走得过去，我走不过去啊，那个位置啊。卡住了吧？好，走。那我怎么走？
哇，晚上有鸡吃了。还有我们中午烧起来吃吗？还是晚上啊？我们俩朋友你那个来啊，那晚上好不好？我们晚上啊，晚上吃啊。我老看不到。好的，让我尝一尝，怎么烧来着？阿姨，木瓜，木瓜炖鸡是不是啊？让我们尝一尝木瓜炖鸡。阿姨已经把晚上炖鸡的柴火都准备好了。阿姨，我先去钓鱼了啊！这会儿我们先去钓鱼啊，看看昨天打的窝发了没。这就是我选的钓位。来，看看第一竿有没有惊喜。走你！今天最低气温才4度啊，最高温度才7度，不求别的，不要下雨就行。能不能别下雨啊？伞都没带伞。哇！啥？开张了，兄弟们！玉米不吃啊，换了饵料。白甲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白甲还没筛的。找到了第一尾啊，白甲。现在钓的水深在6.5米左右。玉米不吃，我们就换饵料。走你！这个好像不是罗非了，力气还挺大。别跳！这个鱼的力气啊，还挺大的。先入户，就是不知道能不能钓到更大一点的。哇，又来了一条，可以啊！哎，一条比一条大了。现在这个鱼其实有点像那种鲮鱼。入户。现在是8.1米啊，钓的离底大概1米左右。还是钓翘嘴好玩，主要这位置钓底太挂了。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，兄弟们？40公分，再来！哇！我靠，这白条这么大吗？这是我有史以来钓到最大的白条了。这么大的白条，太夸张了！这白条4指宽，4指宽的白条，看到没有？成精了，真的。这会我估计阿姨他们啊也在忙着炖鸡了。走吧，去尝尝贵州的木瓜炖鸡，顺便拿2条翘嘴啊，尝尝北盘江的鱼。走吧。哎，我说你怎么钓高王钓了噻？这个晚上也烧起来吃吧，要不我来烧。一个清蒸，一个红烧。没关系的，这么大的锅，你们有多久没烧过这种柴灶了？流水十年秋，君来随君意，君走我。看一下好了没有？哇！哇！把这些配菜搞上去。山外，哇，这一道菜可以了，怎么样？哎，你拿出去吧，然后再炒个鱼，这个它是什么的？猪油。
啊？我在跑那个起落日，我就在台词就那样哈。听不懂语，听不懂。我好想回答你啊，但是我理不出来。哇，这个大锅。哎，别吵呀！哎呀，你不吵，这不能吵呀，哥！你这一吵，全要糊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OK， 焖一会儿我就好吃了。烟花江流，当歌无言若只诉不起的。开吃，放这里是不是？好。哎呀，开吃啊，兄弟们！清蒸，这个是木瓜鸡，是不是阿姨？嗯。木瓜土鸡，贵州特产。啊，这个搞糊了，这个。嗯，谢谢。哇，这白酒啊，我还猛的一口。来叔，来，辛苦了。来。比昨天那个又还好喝一点。昨天那个感觉有点水，我说那个度数要低一点啊，对，那个度数要低。这个是泡过，这个喝出就这个50度，更有感觉一点。这个有50度。我这里喝完，等一下估计就没法去钓鱼了，我直接得去车上睡觉了。下雨了吗？对，今天下雨，今天就吃好喝好睡好。这个是太补了呀，尝一下，太补了。我晚上睡不着觉哎，真香。我这鱼真的香。哎，你也吃，尝一下我的手艺。可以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光仔，他也挺辛苦的，其实陪我。昨晚下了一夜的雨啊，今天的雾啊，比昨天还大。走了，旺仔。差一点就被淹掉了。哇，还好明智啊，穿了雨鞋。早上我还是打算先挂玉米啊，收底。如果真的没口，我们就抽浮。走你！完美！哇，今天真的是云里雾里的，仙境一样。感觉今天大降温之后啊，这些罗非都没了。来了！哎呦，好难得啊，终于等到一条了。估计是白甲。哇，这条比较大一点。嚯，这条快1斤了。哎呀，1斤还是没有的，7、8两，漂亮还是很漂亮的啊。先入户，感觉还是得钓饵料啊。这是啥？又解锁了一个新品种啊！哎呦，这么会跳，刺猬吧？这个是不是啊？力道还挺足，这个感觉就像大号的石斑。入户。连续3天的降温啊，这鱼口变化还是挺明显的。像今天啊，罗非都不闹了。哇
哇！哦，这啥玩意儿？手盖鱼，白甲，这力道是真大呀！来吧，来吧。怎么这个鱼嘴巴里面也全是钩啊？都是老演员啊！这个鱼昨天也被我打到过了，还好你今天又吃钩了，不然你这个钩可能会在嘴巴里很久很久。好了好了，收了吧，给你们看看这期太尿的渔获。我靠，这怎么说啊，兄弟们？小的给他放了，然后挑些大的拿去送给附近村子里面的老人吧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北盘江之行啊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啊乌江见。